具小飞机掉进树洞里。我拿不到。玩具小飞机掉进树洞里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们来帮你数指数指，试一试。哦，玩具小飞机，快快快出来！玩具小飞机掉进树洞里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们来帮你小车，小车，试一试。哦，玩具小飞机掉得更深了。小小玩具球掉进水池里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们来帮你。水有神奇浮力，球浮起来了。哦，聪明的孩子想到好办法。玩具小飞机掉进树洞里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们来帮你。水桶，水桶，倒水。哦，玩具小飞机，快快浮上来！水桶，水桶，倒满水。哦，玩具小飞机，浮呀浮上来！玩具小飞机，好玩有趣，飞高高，飞高高，咻咻咻咻咻！玩具小飞机，好玩有趣，飞高高，飞高高，咻咻咻咻咻！和啾啾一起玩。鼓励孩子尝试动手解决问题，在实践的过程中发现，水有让东西浮起来的大力气哦。宝宝巴士快乐启蒙。哇！小猪的脚印像剪刀。还有圆形的、三角形的脚印哦。我们一起去玩寻找脚印的游戏吧。脚印游戏，欧啦欧啦，猜猜猜猜，欧啦欧啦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圆形的脚印，一二三四五，神奇脚印，欧啦欧啦，是谁的呢？是宾果的脚印。宾果的脚印真好玩。还有更多有趣的脚印哦。我们快去找找。脚印游戏，欧啦欧啦，找找找找，欧啦欧啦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小小的圆点，好多好多啊！变长长的线，那是虚线。神奇脚印，欧啦欧啦，是谁的呢？小溪。原来是蜗牛的脚印。小蜗牛走在路中间危险。脚印游戏，欧啦欧啦，找找找找，欧啦欧啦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奇怪的脚掌，哇，4根长脚趾，好特别。
我知道了，这是外星人的手掌。快看，是小青蛙。脚印游戏，欧啦欧啦，找找找找，欧啦欧啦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奇怪的脚印，超大的脚印。是恐龙吗？是大猩猩吧？是怪兽。神奇脚印，欧啦欧啦，是谁的呢？这不是怪兽的脚印哦，是我们的脚印。神奇脚印，欧啦欧啦，神奇脚印，欧啦欧啦，真有趣。哇，原来怪兽的脚印是我们一起踩出来的大脚印。和啾啾一起玩，宾果的脚印，蜗牛的脚印。青蛙的脚印。玩脚印游戏能让孩子体验游戏的乐趣，还可以观察和认知动物的脚印，锻炼思考能力、想象力哦。宝宝巴士快乐启蒙。小鞋带，小鞋带，画叉叉，绕圈圈，拉紧紧，咻，变成一只小兔子。小兔子绕过树，钻进洞，拉紧紧，咻，变成一只大蝴蝶。系鞋带很简单，不难不难。系鞋带很简单，你可以做到。小鞋带画叉叉，绕圈圈，拉紧紧，咻，变成一只小兔子。小兔子绕过树，绕过树。小兔子绕过树，钻进洞，拉紧紧，咻，变成一只大蝴蝶。系鞋带很简单，不难不难。系鞋带很简单，你可以做到。系鞋带很简单，绕圈圈，拉紧紧，咻，鞋带系好了。小兔子绕过树，钻进洞，拉紧紧，咻，变成一只大蝴蝶。系鞋带很简单，不难不难。系鞋带很简单，我可以做到。和啾啾一起玩，小兔子绕过树。口诀与游戏结合，能引起孩子的兴趣，帮助学习系鞋带的方法，提升生活自理能力。宝宝巴士快乐启蒙。
你是勇敢的警察，有大大的力量，不害怕困难，保护大家的安全，随时准备好帮助大家。哒啦啦啦啦啦。勇敢的警察，大大的力量。勇敢的警察，保护大家，帮助需要的人。谢谢你，小警察。不客气。我是勇敢的警察，有大大的力量，不害怕困难，保护大家的安全，随时准备好帮助大家。哒啦啦啦啦啦，小警察要注意安全哦。好的，警察叔叔。勇敢的警察，大大的力量。勇敢的警察，保护大家，帮助需要的人。小警察，一起去帮忙。我是勇敢的警察，有大大的力量，不害怕困难，保护大家的安全，随时准备好帮助大家。哒啦啦啦啦啦。勇敢的警察，大大的力量。勇敢的警察，保护大家，帮助需要的人。啊哈！耶！有紧急任务。啊！收到。哇哦！和啾啾一起玩。以正向的警察体验，也能培养孩子热心助人的品格哦。宝宝巴士快乐启蒙。楼。宝宝起床啦！哇，湿湿的。噜比噜比噜比噜，噜比噜比噜比噜，是尿床恐龙。不要，不喜欢尿床恐龙。尿床很正常，没有关系，想办法和尿床恐龙说拜拜。那么接下来，尿床很正常，没有关系，想办法和尿床恐龙说拜拜。噜比噜比噜比噜，噜比噜比噜比噜，和尿床恐龙说拜拜。衣服和床单上的尿床恐龙。洗一洗。尿床很正常，没有关系，想办法和尿床恐龙说拜拜。噜比噜比噜比噜，噜比噜比噜比噜，和尿床恐龙说拜拜。该睡觉了。不要！睡着了，尿床恐龙就来了。别担心，我有一个好办法。睡觉之前不吃东西，不喝水，和尿床
床恐龙说拜拜。睡觉之前上厕所，上厕所和鸟虫恐龙说拜拜。拜拜。尿床恐龙，不要来啊！起床啦！尿床恐龙没有来，真棒！当当！不尿床就会有彩色恐龙哦。尿床恐龙来抢冰狗了！哦，和啾啾一起玩。不尿床就会有彩色恐龙啊！当孩子尿床时，家长保持平和的心态，引导孩子自己处理，培养睡前好习惯，戒掉尿床不是难题哦。宝宝巴士快乐启蒙。